拿给你吃好了。好，这个好不好？这个好不好？选好了，那是买什么鸡肉便当啊？居然卖完了。完了。对啊，熊本熊便当我要吃我的最后一块了。要吃，不然那个会害怕，吃起来会害怕。可是那个没有什么味道，双酱的比较好吃，吃起来 QQ 的。没有什么味道。双床房，你要出去睡了哈？没有啊。没有。啊，你要睡了？啊，这么早啊？